女人被手枪顶在下巴，她的信仰开始崩塌。男人只是要文件的签名，生命的临界点，他还是选择签上大名。女人叫小美，是一名正义的联邦探员。这部电影叫《边境杀手》，从头好看到结尾，看一腔热血的女主如何变成这个样子。故事的开始，美墨边境的小镇，联邦探员解救人质，他们迅速拿下敌人。小美冲进房间，灵活地躲过一喷，接着将敌人干掉。这时搭档走进来，搭档小黑回头一看，被喷出窟窿的墙壁中有一个像是塑料包住的尸体，他们赶快扒开查看，接着转身捂住嘴巴。房间的甲板内竟是一具具尸体。报告上级后，他们出去呕吐，他们没有找到人质，却在整个房子夹层内发现了35具尸体，而且阁楼和地板下还没查看。长官看出像是索诺拉集团所为。小黑出门继续呕吐。2名警察在仓库中发现一个锁住的地窖，1名警员往仓库奔跑，小美也前去查看。就在推开门，漫天硝烟中，他看到小黑跪在地上，和其他